高中民国五十五年毕业的校友陈振东陈教授，在今年七月荣膺我们中研院第三十四届的院士，这是我们彰中有史以来校友里面第五位获得这样的殊荣。那彰化高中今天为了要对我们的校友陈振东陈院士表达敬意，特别办了一个庆祝茶会。那非常感谢王县长跟教育处蔡处长亲临现场。那我们彰中的台北校友会跟彰化校友会以及彰化校友彰中校友教育基金会也联合来办理这样一个活动。那非常感谢彰化女中的校长跟校友会理事长也到现场，因为我们陈振东陈院士的父母都是彰化女中的教师退休。那我想我们彰化人能够有这样一个杰出的一个成就，一定代表我们在过去彰化中学跟彰化女中的一个教育环境一定有非常多的一个杰出的表现，让我们的校友一个接一个能够有这样一个成就。那再次谢谢陈院士特地拨冗回到母校来。那明年四月十号我们也将在学校办一个杰出校友的一个讲座，那时候我们就会邀请学生来亲临现场，让他们能够对学长表达敬意，也做一个典范学习。谢谢大家。今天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回到母校来，那也谢谢王校长的这个介绍。那这个我在彰化在彰中过了六年的生涯，那这个对我日后的研究，事实上对我日后的人生都是有非常重大的影响，那打下了我非常好的基础，那是当然是非常感谢母校。彰化人彰化市记者林明佑采访报道。